Hello， 宝贝们，今天咱们来吃草莓的圣诞蛋糕。上面用的都是99草莓。我刚才拿的时候不小心把它摔地上了，别告诉我朋友，颜值受损了才泡芙。好贴心啊，我感觉。我已经甜到心里头了。这泡芙里的奶油好好吃啊！哇，这泡芙好好吃啊！它怎么好像不像是单纯奶油，好像奶油里面加了些什么？吃的甜蜜，每一口都灌了蜜糖一样的甜。今天吃一个圣诞树，先吃一个小苹果。吃之前我们先吃一个变细小果冻。我们先吃一个巧克力。我本来想上手的，但是不行。看一下，哇，有点硬啊，脆皮了。它里面有芝士。哇，好好吃这个。看一下，好冰。小蛋糕，祝大家圣诞快乐！不能吃，这个能吃吧？
火龙果味的。没了。